显化，修身阐述，贵在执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悟淡改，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则明德风。曾子三省，特竹悌己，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。网络不顺啊，声音就会中断，少不正常。节能，采衣清淡，爱己事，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一线是跳，气言之长城，中有日坤，也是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，也加言一行。摩西洲的机场鸟渡，姑扫不已，空中造谣，湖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心如故色，因调和，相敬如宾，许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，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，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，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而在百姓，气气冠冕，清正廉明，一路不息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，去坦诚，不污得辟，整正各爱淡，精进不懈，犯言直谏。唐有魏征，今时苦古乐古人，是混浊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鼎裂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网络不顺会中断。日月高照，天成烈火出，千古常在星斗。万事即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玄祖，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宜。16字诀，守乎一成。孟子行善，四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，其为器也。配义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控胡，历19载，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毡，不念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，忠诚义守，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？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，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
存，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中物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，合同印证，在何以事？读忠义心，公常仔细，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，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庄臣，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养后人养瞻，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网络不顺会中断，声音不正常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是义，无耻诗人，大节不渝，语义殆尽。无云而混，无度则吞。无伦理，无修身者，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磋，四足八邪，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义理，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，以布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气神聚，无有半提点。亏欠存心，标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尊经效运感令，经传千秋，圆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忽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《弥勒救苦真经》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贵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无说话，劳拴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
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侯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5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一女直照诗查婷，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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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点传师，谢谢灵任，谢谢各位前贤，后学学习到这里。好，谢谢。谢谢师弟前贤为我们导读。谢谢前贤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，晚安，感恩，感恩，好，拜拜。再见哦。